养花先养根，根系长好了，植物才长得翠绿茂盛。如果发现绿萝像图片这样黄叶特别严重的，基本可以判断这是因浇水过于频繁导致的黄叶烂根。这个时候我们应及时修剪掉枯黄的叶片，修剪掉腐烂的根系，消毒杀菌，重新上盆。绿萝如果长时间不浇水，或者浇水没有浇透，或者太阳暴晒，都会出现叶子打蔫发软的一个现象。遇到这种情况，我们应及时摘除这已经枯黄的叶片，然后给它浇透水，放到阴凉洒射光的位置，第二天基本可以恢复状态。如果你喜欢花又不会养花的，可以关注我，看我作品，谢谢大家。